4合一功能介绍，首先是焊接系统。我们通过首页工艺、设置、监测4个界面，然后工艺去修改参数，参数修改完成以后保存导入，然后进行焊接。4合一功能清洗功能的使用，首先我们通过右上角旋转按钮切换到清洗模式，点击继续，然后断电重启，然后进入到清洗模式。进入到清洗模式，通过工艺来调整它的扫描宽度。同时，我们可以通过设置页面来选择不一样的聚焦镜片。聚焦镜片最大支持800焦距，120毫米的宽度。4合一功能的切割功能的使用，我们通过在焊接系统内工艺设置，把扫描宽度设置为0，然后设置我们的切割参数，通过更换切割筒嘴来使用切割功能。4合一功能的焊道清洗功能，我们也是通过焊接系统工艺使用工艺8毫米的宽度，在扫描宽度里设置为8毫米，然后设置我们的峰值功率，然后使用焊道清洗功能。